最昂贵的面条，哇，看够不够长？哎呀，蘸得了。红油三文鱼，哇呀呀！有没有感觉食欲满满？今天船上岸整了只巨头，马上开直播，直播间里咱盘它。速来，下口了。还带大米，哇，这么长。来吧。海中圣宝哦，这个颜色圣宝很难找呢，手感的玩，咱那个升呛一下，哇，一起搂2个。收到一个小朋友私信，让我来只大龙虾，实力不允许，搂个串吧，感觉搂得过瘾，也给我个双击啊！来，海参。来个一口闷不下，不和你们要双击了啊！来吧，吃个海鲜味的棒棒糖，看看我一口闷得下，能不能给我一个双击？哎呦！棒，闷不上。爆头，哪个头圆润？哇，大米开花了。我一口秒3个小灯泡，你们会不会赏我一个双击呢？秒了。双击！咱家铁子说我不敢吃它，看我今天怎么吃它。够不够？
再来上一圈儿。看我跟我这么拼的份上，能不能给我一个双击？你们都给我留言，让我不要吧唧嘴，不吧唧嘴就给我双击，我尽量，好不好？这么好吃的东西，怎么让我不吧唧嘴？来上2打小飞蚝，我吃1打，另1打你们给我双击，我就给谁吃。好的。有鱼又有虾，生活顶呱呱。来一口大虾味儿，有没有被我馋到的？馋到了给我双击。有个小姐姐私信我，让我再来腌这个发财蟹，她说会给我一个双击的。小姐姐你在不？腌制小，不能跑，不能跑，等会儿咱开吃。把你是谁给我留言让我牙开海胆？我跟你讲，这个可扎嘴了。他说会有200个双击，如果没有，这就是最后一次了，再也不听你们了。好啊。打开了，200个双击给我一个，回头我还可以蒸个蛋。我相信没有人能猜得出这是啥东西。耶！马上开始播，知道它是啥呢？打在公屏上。连撸3串。很多人说他不会吃鲍鱼，今天我来教你们。首先必须要用10年的刀工切成这个纹路啊。底下这个绿色的是它的内脏，这个是不可以吃的，把它摘了。必须配上绝密辣油。学会了吗？学会了双击一下屏幕。马上开直播，速进直播间，一口闷个啊，闷下给我个双击。巴拉巴拉小魔仙，开一个大鸡排，鸡排开，哇，开，哇！铁子，这个鸡排能收获你们多少小红心？点辣椒油，太过瘾了，老公。大称王和大包头，想吃哪一个点哪一个。我吃2个，给我1个双击。吸个虾，